我们知道电冰箱的这个电磁波远超过这电风扇，因为它的马达越大的电冰箱，它的电磁波越强。所以说我们要测电冰箱对我们人体伤害。平常我们经过电冰箱没有关系，然后一下子而已。如果说你睡在电冰箱旁边，或者你坐在电冰箱旁边看电视看了几个小时以后，对脑部伤害是很大的，这是可以确定的。我们来测看电冰箱对人伤害性。我们先测空手啊，来用力，有力气好，对着电冰箱。啊，用力，这里有2台冰箱，一台大，一台小，来用力，有没有力气？有没有哈？好，那我们如果说贴片呢，贴上去看看呢，它是不是可以被转化？哦，就贴在电冰箱上面，这个贴片，好，贴在上面，来，用力，看，变成有力气，所以跟它原来一样，甚至比它原来力气更有力气。这是我可以测一个电磁波转化成生物能的另外一个例子。